大家好，我是黄志贤。团团离世了啊，不过就是两天，这是两岸许多人哀伤不舍的痛。我就一直想着那个画面啊，团团趴着在地上一直痛，他不能够吃东西的那个画面啊，很多人都表达了哀悼。可是蔡英文，拜登死了一条狗，蔡英文立刻发文哀悼。可是团团离世，蔡英文个人没有发文，可是有个公知来蹭团团，就是龙应台。龙应台啊，他写了文章来蹭团团，他说或许台北市动物园可以主动联系北京，建议他们慷慨再赠一位毛茸茸、眼萌萌、圆滚滚的黑白胖无常，没错，胖无常，来做和平大使吧。那发文之后呢，他之后又改了，他知道他自己写错了啊，故意写错，然后后来又把黑白胖无常改成黑白肥肥。这不太像是打错字啊！他写这一句话之前，他是把大陆骂了一顿，骂说以前大陆还比较怎么样，那现在控制之极端，气氛之肃杀，情势之严峻，文明变成彻底的虚拟奢想了。意思说不要奢想大陆有文明。其实龙应台啊，他就是一个精致的利己主义者。精致的假面公知，他也代表了台湾的某一些人的双标跟冷血。你看他可以利用团团来写这一个，他的眼睛跟他的价值观是西方为上帝，那既然西方是上帝，上帝爱怎么样我们就要怎么样配合，那西方的恶、西方的杀戮剥削都是必要的恶啊。但他闲着脸来蹭团团，要台北再去跟大陆要一只熊猫过来，台北好意思再要吗？大陆就要给吗？熊猫就要来台北受罪吗？他那种嚣张狂妄对大陆下令要让大陆再给台湾熊猫的那种颐指气使啊，不爱惜熊猫。我们都知道熊猫在四川一定是最开心的嘛，台湾凭什么再要？我真希望熊猫能够都回大陆去。台北有没有在要对团团执行安乐死之前呢，事前告知大陆？有没有说在什么情况、什么时候要对团团执行安乐死？有没有呢？那这一次状况突然间又严重了，放弃抢救了，就让团团在没有痛苦的沉睡中，就让他不要再醒来，最后心跳停止。你有没有打一通电话给大陆，说现在状况是这样，我们通报也好，告知也好，这种起码要做的吧？不知会大陆，不事先通知大陆，其实是很糟糕的。那根据媒体报道说，大陆一听说团团重病，两次主动提出要派专家来台湾探视。这表示什么？这表示大陆第一次说我要派专家来的时候，台北市或者是农委会这一边呢，可能没有允许，才会提出第二次嘛。柯文哲还说，哎呀，台湾医疗没问题呀，他说只是基于人道，像嫁出去的女儿快挂了，要来看一下。言语中啊，是满满的那种狂妄自以为是。其实两个事实啊，团团生了重病是在病情已经很严重了才被动物园发现的。那这个当然我也不是兽医，我更不是熊猫的专家，我相信台北动物园绝对绝对是很小心在照顾熊猫的。终归团团就是在台北动物园这里就生了重病离世，你总是有一点点那么不好意思吧。第二，团团他的年纪18岁，以熊猫的寿命不算高寿。那反观台湾，台湾的确是有很好的兽医，优秀的兽医，但是台湾没有真正的熊猫专家，没有人
没有研究熊猫的专家。那柯文哲需要那么自以为优越、自以为是，团团远远漂洋过海到台湾？难道台湾的官方就这么理所当然的觉得所有权属于台湾，你想干嘛就干嘛吗？想建议一下大陆要注意，其实熊猫将来是不是应该逐渐逐渐的减少，让熊猫离开原生的区域？其实台湾这边也没有真的熊猫专家，又常常政治化处理两岸的问题，那你熊猫送到台湾，其实大陆也管不到，台湾得到熊猫会感谢大陆吗？甚至是如果可以的话，让原仔原宝都回到更适合熊猫生活的一个原生地。这两天心情真的很不好。我在台北的时候，我去很多次动物园，最重要的是为了看团团圆圆。谢谢你团团，谢谢你给我们，谢谢团团。